海洋微光餐厅是高雄人最不想被发现的秘密，位置够偏僻，位于北高雄南子区，以海洋为主题的餐厅，墙入面有大量打卡位俾你影相，所有嘢都是专为打卡而生，墙上面布满了得意的字眼，又有道具俾你拎住影相，而食物更加有落足心思设计造型，够晒 photogenics， 有得睇有得玩，食物质素极高，份量够大，特别推荐佢嘅竹料蟹粥。呢一个咧就系呢度嘅招牌蟹粥啦，每一日咧都喺产地嗰度新鲜运送过嚟噶。等我试下味道系点嘅先，好香嘅蟹膏味啊！佢仲用咗少少胡椒调味，所以咧辣辣地都几香口噶，好清甜嘅蟹味，可以招牌啊！入夜之后，地面亮灯，太阳未完全消失。代表住 live music 開始啦，每晚都有駐場歌手噶。美食打卡好音樂，一次過滿足你三個願望啊！